接着我还要再讲一个我常常会用到的小技巧，就是比如说我们在录一段声音的时候，中间如果有一段不要，那可是呢，通常我们开启一个档案的时候，它都是看到全部。那全部的话，这轻轻的一拖动，那就是几十秒甚至1分钟。那要做修剪就会非常不容易。比如说，我们现在就来做一个示范，我们来录一个声音哦。各位观众，大家好，这里是潘老师在空中对你说话。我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非常感人的事情，那就是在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个小男孩，我突然打了一个喷嚏，不好意思吓到大家。那么这段声音如果录下来，那个阿秋不是惨了吗？那我们该怎么办呢？我们先不要再继续录音。然后呢，你看这有一段阿秋，我要把它删掉。那这个时候看不清楚的，对不对？我们先来听一下大概的位置在哪里。各位观众大家好，这里是潘老师在空中对你说话。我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非常感人的事情，那就是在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个小男孩，我突然打了一个喷嚏，不好意思吓。好，我们已经找到位置，大概在这里，有没有看到？所以我们大概这一段点头，这一段点尾，这一段是最大可疑我们需要消灭的对象所在地。那我们要把它放大。这里有一个工具叫做检视，然后选择选取的部分，也就是把这一段拉开来，我们可以只看这一段选取的部分，按下去，它会整个拉开，有没有？这时候你可以看到这一段这是它的时间轴，一段不断的演进，而其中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段是其中时间轴的这一小段。那我们来播放，再仔细找找看。小男孩，好，大概在这里吧。不要笑，大概在这里有没有？我们再听一次。好，到这边结束。OK， 这边点头，这边点尾，然后按什么？编辑。我们要把选择的部分不要，应该按什么？删除，而不是修剪修剪就把外面剪掉了。我们按删除。这个时候我们再听一次，你可以听到。我突然，还有没剪干净的？你有没有听到？我突然，这一段，我们再听一次。我突然，好，这一段也不要，点头，点尾，编辑再怎么把它删除。好，我们再听。我突然打了一个喷，你看就没有了。男孩，我突然打了一个喷，只剩下一个呼吸声。如果你愿意，你可以再精细的修剪，把那个怪声音也把它给删掉。这个叫做我们透过改变检视的范围来做精确的修剪不好意思吓到大家，请大家多多包涵。这才是潘老师平时上课的本色